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甜甜圈软糖，小兔子软糖，乌龟棉花糖，美乐迪少女糖，勺子巧克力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，是一个小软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黑皮猫巧克力。炫彩刀糖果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奇趣蛋。里边有一个小糖果，还有一个小贴画，还有一个小哨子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西瓜泡泡糖，汉堡糖，奶酪棒，螃蟹煎蛋，放上这个跳跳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甜甜圈软糖，小兔子软糖，乌龟棉花糖，美乐迪少女糖，勺子巧克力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，是一个小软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黑皮猫巧克力。炫彩刀糖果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奇趣蛋，
里边有一个小糖果，还有一个小贴画，还有一个小哨子。猜猜今天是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铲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妙可蓝多奶酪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巧克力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最后看这个最大的是什么？是一个超级大汉堡。今天我们来吃乌龟软糖。里边是这种小乌龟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眼珠糖、奶酪棒、脚丫软糖、草莓巧克力。小蛋仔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西瓜软糖，美乐迪哨子糖。